六月六号罢寒当天，有市民在凤山行政中心外募集垃圾车来载走一卡车纸张文件，遭外界质疑是韩国瑜团队卸任前夕要销毁公文。最新公文曝光，这批文件都来自教育局，六月一号就发布通知，时间点太过敏感。教育局的主办同仁，因为大家都是文官，他不会有任何的政治的色彩。好，我们就请政风室提的报告，没有要查，没有要查，我只是要把这个还原他当时的情形。代理教育局长也解释，这是每年五六月例行公事，针对超过年限的公文或者各自无法回收的文件进行销毁。五月十九就已经决定，但加上跑公文流程，六月一号才公布，全程政风室都有录影把关。纵使他们说这个是例行公事，但是难以度天下悠悠之众。大家都会觉得在这个时间点到底在急什么，应该等到代理的局副所长或者市长他们上位之后了解了情况，再来做后续的处理。代理市长刚交接，不少敏感话题仍持续延烧，包括六月十四号生效二十八局处代理局长，当中有韩国瑜也有陈菊任内提拔的人，被解读是有政治考量。我是一个文官系统出身，我已经经历了九任市长，那你说我是属于谁的那一个党？强调代理两个月就是把事情做好，没有政治考量，单纯为民服务。好，那我再请教范老师哈，为这个机密文书资料要集中销毁，这到底有正常吗？我们任何的公文啊都有保存年限，嗯，你不可以随便销毁的。哎哎，那我也不晓得，如果他已经超过年限，因为他说哎这个是五年以后才可以销毁，哎，那你这个时候销毁当然是 OK。可是为什么在这个时间点大家会起疑窦，嗯，就他是不是不是销毁那些过期的文件，而是把在韩国瑜上任以来这一年半，定六月十一哦，对啊，就是那个时间点让人家很怀疑嘛，哎。所以我真的认为这个杨明洲要好好的去查这个事情哦，谁下令呢？然后下令上哪些文件被销毁，嗯，要去还原去查，哎，那个当然都有文号的啦，嗯。但如果说证明是现有的公文在没有到销毁期限前就销毁的话，嗯哼，更要深入去查。那我必须要讲，很多的公务员、现职公务员，如果你牵涉在这里面的话，对，赶快自首，嗯。这个时候自首可能还可以宽待，否则如果到时候你也被牵扯在里面的话，你这一辈子你的退休金也没了，你的公务生涯也会受到很大的影响。彭小兄呢，你怎么看？我觉得这个事情匪夷所思了，啊。如果是真的的话，啊，为什么呢？第一个哈，我们对于这个很多的越是机密的这个文件，嗯，它保存的期限越长。只有说一般的什么简便行文表啊，嗯嗯，啊，即便简便行文表，你最少都要保存五年以上，哎，嗯嗯，啊，你看每次啊，这个政府发给你的公文啊，什么税单啊，什么，嗯，都要你保存五年以上，啊，五年，对，所以说这高雄市政府啊，哪个单位这么大的胆子啊，能够这样子销毁公文？嗯，我觉得这个事情呢，真的要搞清楚啊，要给社会大众一个交代。嗯，同时呢，这也是一个对于我们所有的文官呢，啊，大家一个教育。不管今天是哪一个党执政，文官一定要依法行政，嗯，一定要遵守这个行政体系里面的应有的这个规定。嗯哼，所有的文件该归档的就要归档，嗯，不管你哪一个长官给你什么压力，说实在最后负责任的是你自己，而不是说那个已经被罢免掉的长官，嗯嗯，所以在这一点呢，我实在奉劝我们高雄市如果说有人在这段期间之内，包括说接到这样子的这个违法的命令，嗯嗯，还有就是妨碍投票的命令，哎，我觉得在这个时候，哎，你自己啊要主动的来向政风单位来交代。那请教施光兄，为什么是六月十一呢？我不知道，因为像那个杨代市长，他之前在高雄市做过秘书长，哎，也是长期在高雄市政府服务，在文官系统服务。我想他应该最了解文官系统里面是哪个时候要做什么事情。嗯，如果正如他所说，这是教育局里面固定的一段时间，然后把过去的一些文件把它拿出来去做一些销毁的话，嗯，OK， 那如果时限来说的话，大概都是前朝陈菊时代或者民进党执政时期的文件吧，嗯，好，那是教育局单位，教育局一般来说没有什么太机密，或是牵涉到国家机密，或是这个市政府，哦，相关的人士，我想教育局这边算是很单纯，嗯，那我觉得这件事情其实很简单，一翻两瞪眼。第一个，
过去教育局有没有长期这样做嘛？嗯，如果每年每个季度大家都这样做的话 ，OK， 那就是个例行公事。第二个，谁下令很清楚，这个白纸黑字写下来、嗯，教育局的秘书室嘛，哎，教育局秘书室来做的事情。那这些事情的话，那你的文件是什么？我想规定一清二楚。啊、哦，那我们要对高雄市的文官有信心啦。嗯，好、哦，就像刚才那个杨代市长说的，他长期在高这个服务嘛，三十几年嘛。嗯，那我想我们这些文官今天也不会去为了韩国瑜犯法，犯不着、嗯，对不对？嗯、因为韩国瑜他已经离开高雄市了、哎，也不需要为韩国瑜去掩饰什么事情。不，我觉得。下公文的时候是韩国还在当市长吗？ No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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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个事情，那就教育局内部自己就决定了。嗯，这种事情不会到市长这边去了、哦。我们要相信高雄市的文官会做事呢，按照过去的制度来走、哦，不会去搞一些奇奇怪怪的事。